风舞班是由江芳英老师指导，钟淑娟班长带领，是一群热爱运动的资深美女。在每个礼拜的1跟2晚上，会在社区活动中心上课练习。所以欢迎呢想要运动的朋友们，也可以加入他们的行列。他们这一首歌的曲目叫做《有一个姑娘》，请我在场的朋友给他们最热情的掌声，谢谢。有一个姑娘，耶！第一首呢是可爱版《有一个姑娘》，你今晚有看吗？为什么被烫伤？拍摄哈没有妨碍风化，因为只有拖一个小肚兜而已哈。为什么呢？下一首歌马上要嗨起来咯，因为呢下一首歌叫做《Sexy Bomb》。要拉丁有氧，所以谁说呢？土风舞班只能慢慢跳呢？还是可以快快跳，有节奏的跳，好不好？接下来我们就用热情的掌声欢迎他们带来的 Sexy Bomb， 掌声鼓励。那我们要邀请呢我们的里长来到台上，同时请区长呢共襄盛举来合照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来有请。